大家周四早上好。昨天说热死了吧？哎，今天就来个19度，一下降了10度。你看这个天还在要下雨，下了之后会更冷。哎，这个反复无常的这个温度啊，就是让很多德国人一般就会得上流感啊、感冒特别多，特别是小孩子，幼儿园那真的是。一个生病了就传染大家，所以就在幼儿园上课的话，只要发现你家孩子流鼻涕，老师就会说家长把孩子接回家吧，不要感染了别的小孩子。没办法，看我家的小猫还在吃东西呢。今天我闺女在家，所以呢，她可以丢在家里头，没关系的。下了雨之后啊，德国的夏天的时候，路上像这种带这种的很恶心啊，它有很多的。无壳的那种蜗牛啊，其实就像鼻涕虫，恶心死了，成群结队的出来。这个地方还少，在那个路边挺多的，我不敢拍视频，怕警察看见我拿手机。特别热，现在是真的像蒸桑拿。今天我过来上班的时候，又看见路边又长了剑手青，就是流感菌的一种蘑菇。我也很纠结，我今天要不要去采蘑菇？但是采蘑菇的几率又特别低，哎呀，不知道怎么办呢？等会儿看吧。看看的蘑菇就在这儿呢，烂掉了。前2天看它在这儿呢。但现在又看不到了，过2天它又冒出来了。哎呀，就是这么的神奇，就是这么的快。刚才在路上碰见人家有收那个生活垃圾的，吓我一跳。我以为今天是收黄的塑料袋子。我记得我看日历的，上面说是收这个就有机的。再看我们这边只收有机的。明天说是星期5的，今天才星期4，你说吓不吓人嘛？整的我都不会了。我都跟你说了 N 多遍了，我最近下班都会很早。你看你吃的这个，等会软掉了就不说了。一会儿还要吃，还吃你就盖一下子能怎么的呢？啊，是不是吧？看这个吃东西这个样，你看大腿翘上去了。天太热了，我要吃冰淇淋，太热了，热的受不了。很多人会问啊，在你们德国是不是每家每户夏天的时候都是装了空调的？错了，其实在德国的话，很少的人家装空调。我们家也没有装，就是来德国的时候，或者是欧洲，但是在德国比较普遍一点，就是像这样子的。有点像卷帘门的这个东西，其实就是铁窗帘，它又起到窗帘的隐蔽性，它又是隔热隔冷的。就像现在的时候，就是早上啊，夏天呢温度特别高，你早上的时候呢一定要把它拉下来，就像我们家这样子，留点光进来就好了。你不要就是夸把它打开了之后，热气进来了之后，它很难出去的。我以前不知道，刚来德国的时候一点都不知道，我以为要打开窗户啊，通风啊。结果呢，热得要死。我们家一般的话，就是在晚上的时候把门窗都打开来，让凉气进来。因为是夏天嘛，凉气进来了之后呢，它就留在里头了。然后太阳升起来之前呢，我们就把这个铁的卷，就是铁窗帘给它拉下来，就是隔掉外面的温度。很多现在的房子它都是就是节能型的。节能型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是说它会吸取阳光啊，它让屋子里头热，就是节约了它的能源，像暖气费啊就会节约很多。那这样的房子的话，在夏天它有个弊端，就是太阳照进来之后，热气在家里头散不去，所以呢，就是一定要把这个玩意儿给它拉下来。知道了吧？千万不要打开。刚来德国的时候，你不要以为，哎呀，家里好暗啊，我打开了之后啊，你会后悔的，会很热，因为没有空调，只有电风扇。而且我们家几乎是不用电风扇的，只要就是像现在屋子里头温度就是特别的就是
舒适啊。现在你看里面26度，但是温度很舒服，一点也不出汗。外头的话，你一出去一会儿就是一身汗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了，这个东西的话，夏天的时候千万不要拉上来。等它拉上来的时候，外面凉快了之后，你再给它拉出来，把它弄上去之后，让凉气进来就好了。千万不要白天的时候，大太阳的时候，你给它放出去啊，那是很痛苦的啊，到时候自己受罪。这就是德国，它没有空调也是能过的。但是顶楼的话啊，那天窗尽量的话也是把这个就是铁窗帘给它放下来。看我这是在干嘛？在煮玉米。今年吃了好多玉米呀。今天玉米打折，只要1块9毛9，就是2根，平时是2块4毛5的。大家看看，我老公刚才跑着回来的，现在雨下的可大了。刚才热死了，现在又开始下雨了。看看这个雨，本来以为天气热，等会晚上能坐到外头呢，这下坐去吧。我老公说今年这个夏天真的是玩完了，我说没事，咱们不有假期的时候在中国嘛，让你感受一下夏天的热浪啊，把你热的要疯掉的。这里德国没有，中国有给你啊，到时候让你不喜欢。妈呀，这场雨下的好大呀，路上都变成河了。那边是一个游乐场，然后现在就变成叫游泳池了。雨下的太大了，太吓人，太吓人。吃晚饭了，饿死了。最近不知道吃什么肉，所以呢，我就买了这个肉泥炒的。Das schätze ich so. Das war nicht zu wenig. Das ist einfach so. 西兰花，多吃一点对身体好。我们家吃的比较简单。等会啃玉米。看我闺女回来了，狼吞虎咽，啃2个这个爆米，我已经啃了2个了，可好吃了。她说最近肥了，胖了，要减肥呢。今天那个听力考试怎么样？全对了，听力全对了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你说45分考了41分的是哪个？啊？1轮卖啥，2轮卖啥，3轮卖啥，4轮卖啥，然后总共5道题，我错了3分。这个你就看呀，它上面不有嘛？